了什么啊？小龙王阿西很不意外的巧遇，我以巨龙国王阿西的身份下令，帮我把龙之心找回来。邪恶魔法师凯德想夺走龙之心，现在力量归我了。找回魔法的力量，守护朋友们，看巨龙城吧！好喽喽，巨龙城堡大冒险，2月28号上午11点，就在萌萌亲子台。